我向新天地成人们保证，不管你是平信徒或是讲师级干部，如果有人能辩证我视频中反证的内容是错误的，我将道歉并删除此频道。大家好，我是新天地脱离者。年末比较忙，没有及时更新视频，请大家谅解。我发现最近新天地内部成员纷纷留下言论，也有个别联系我，装作是脱离者来套取我的信息。不知是新天地内部开始关注到了我，还是一些盲徒们在作梗。身在新天地五年的我十分了解这一群人。我之所以称他们为盲徒，是因为这群人在油管里游荡，在反正新天地的频道频繁留言。在之前的视频中，我提到新天地信徒们压根不敢看反正视频，因为新天地已经将信徒们洗脑，所有在网上说新天地的视频都被视为污蔑，看了就是罪恶。新天地把这一类视频称之为善恶果。新天地从早到晚下达各式各样的公告，还有传道任务，都是为了防止信徒们有空隙在网上查询到真相。这也是为何在疫情期间有几万人脱离新天地的理由。在看到反正视频之后，视为正常的信徒们则都是自然醒悟过来，而盲徒们则相反，他们看了新天地不让看的反正视频，他们在了解到真相之后，还不惜用圣经中的诅咒支持留言，以证明他们认为的诚信。而事实上，这群人在新天地也是不受待见的一群人，在教会内不好好传道，也不好好学习受印，在内部的人际关系也非常差，只能整天在网络上给新天地不让看的反正视频中留言，证明自己在为神做事。他们以新天地中学习到了几个话语为真理一般，但对圣经的了解却一窍不通。我的频道就是最好的证明。在频道开设半年以来，这群人当中却没有一人在启示录十状反证视频中留言辩证。新天地在对自己不利时，总是强调宗教自由，宗教不得强求。然而，对于想脱离的教徒，却用咒语防止他们离开，称脱离新天地会有七条恶灵附身等。嘴上说着宗教自由，对于已经决心脱离的人，却没完没了的纠缠。新天地可以随意咒骂嘲笑其他教会无知和腐败，却容不得其他教会指责新天地的虚假教理和李万熙和自派掌门的腐败。新天地可以指责其他异端教主的淫乱，而李万熙却可以把自己的情妇描变成万民的母亲。圣经中的月亮，新天地说其他教会只知道钱财奉献，而新天地向未能传道的信徒收取110万韩币的罚款。在疫情期间被爆出李万熙挪用32亿教会资金，入狱后花了巨额的保释金才得以释放。在法庭上，李万熙称这是信徒给自己的零花钱。新天地信徒们应该知道，有前科的人是不能传道到新天地的。但李万熙却已经两次被判刑入狱。在确凿的证据前，新天地用污蔑两字就可以把黑的说成白的。在自己遭受法律的审判时，就把责任推卸给他人或政府。新天地的这种双标体现了他们自我意识过强和缺乏同理心的心态。盲徒们的留言一般集中在金南西和异端这两个关键字上。原因很简单。因为新天地针对外界的指责教育过的内容也仅仅是关于金南西和异端的。要知道，在新天地成为祭司长的首要条件就得是吃下启示录十状的全过程。不过可惜的是，至今为止却没有一人可以为他们视为真理的信仰辩证。我向新天地成人们保证，不管你是平信徒或是讲师级干部，如果有人能辩证我视频中反证的内容是错误的，我将道歉并删除此频道。接下来继续讲一下启示录十状的反证。在上一次讲完受印的144000人的反证之后，今天要反证的内容是启示录12章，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章，因为包括我在内的很多之前担任新天地讲师们，也是通过启示录十二章的而醒悟，从而脱离了新天地。可以说这个章节是直击新天地的要害。首先，我们看一下新天地对启示录十状的整个历程表。在这感谢大陆以及韩国还有全世界各地的脱离者提供的宝贵资料。要知道新天地的核心教理是被盗、灭亡和救赎的过程。根据新天地的启示录历程表，启示录历史开始的时间是66年3月14日的地点是留在列的帐幕圣殿，直到80年的春天，总共14年。新天地称这段时间这是被盗的期限，从80年的9月14日到84年的3月14日，总共是42个月，即3年半，是灭亡的期限。从84年3月14日新天地成立开始，新天地称之为救赎的开始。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启示录十二章，也就是十状中灭亡的开始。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启示录十二章。为什么说启示录十二章重要呢？因为在这一章中，被盗者、灭亡者和救赎者这三位角色同时出现。我们将使用新天地惯用的六合法来解释。新天地信徒们都知道六合法，简单来说，就是通过六个基本问题：谁、什么、何时、何地、为什么、如何来分析问题。新天地用这种方法强调他们实状的可信性，因此我也将用相同的方式进行反证。启示录十二章中出现的人物有哪些呢？从启示录十二章可以看出，出现的人物有妇人、七头十脚的龙、孩子，还有儿女。我们简单看一下十二章当中的内容。1到6节是描述了一位妇人怀孕，生下一个男孩，然后被大红龙追杀。7到12节是描述了大红龙与一位天使的征战，
大红龙被天使击败，被扔到地上。幺三到幺七节描述了妇人和男孩被天使保护。我们要先知道新天地是如何解释的。接下来我们用新天地根据启示录实状拍摄的影片片段来解析一下。不过他们目前不敢给信徒观看这部神剧，也不允许他人使用，所以我只能通过截图片段来说明。根据新天地的教义，启示录十二章中的妇人是柳在烈，七头十脚是以吴平浩为首的管家教育院，得到万事权势的孩子是李万熙。新天地说，启示录十二章是神与龙的第二次战争，场所是帐幕圣殿，因为第一节写到是天上的异象，而天上就是指天国，当时的天国就是帐幕圣殿，也就是指事情是在帐幕圣殿发生的，孩子是在龙站在妇人前面时诞生。根据新天地的说法，是1981年9月20日的牧师任职仪式，吴平浩和管家教育员的牧师们进入到了帐幕圣殿，给帐幕圣殿的长老们按手，他们成了长老教的牧师。李文熙则是在台下看到每个人的面孔和事情的经过。新天地解释，当天就是孩子的诞生之日，因为李文熙在台下瞬间领悟到了，原来这就是启示录十二章的实状。领悟等同于觉醒，觉醒等同于诞下，这就是新天地的说法。那么幺二章六节当中被上帝养育1260天的妇人的实状是什么呢？根据新天地教理是，柳在烈被吴平浩的甜言蜜语遣送去美国神学院留学，之后在84年取得了神学博士学位之后回国，而这就是被上帝养育的1260天的妇人的实状。14节当中的带鹰的两个翅膀，就是意味着柳在烈留学期间不得不来参加一次坐上了飞机从美国赶过来的场景，一载二载半载，同样是指柳在烈留学3年半的期限。而就是趁着柳在烈留学的这段时间，吴平浩掌握了神的天国帐幕圣殿，在81年的9月20号带着七头十脚来把帐幕圣殿灭亡。之后灭亡的帐幕被改成了长老教会，圣殿倒塌那一块油的地成了如今的首尔大公园，实现了圣经中一块石头都不剩的话语。大体上这就是新天地主张的启示录十二章的实状。那么我们再重新看一下启示录全章。李文熙是67年入帐幕圣殿之后71年归乡，在归乡时已经得知受骗，将七星、柳在烈、霍金昌都告上法庭。最终柳在烈被指控犯有敲诈勒索信徒等40多项罪名，于1975年被捕，一审被判处5年徒刑。二审中他被判处有期徒刑2年6个月，缓刑4年后获释。也就是柳在烈的末日论被曝光，他犯下了种种罪行，帐幕圣殿经营不下去的情况下，不得不被吴平浩接管。而帐幕圣殿的地皮早在1977年首尔市通过选址并公布计划，在各大新闻报纸中也发布了相关内容。从土地登记簿记载的日期可以看到，出售日期为1977年12月29日，当时各大媒体上也公布了首尔大公园的开工日期是78年10月30日。那么吴平浩是75年来到的帐幕圣殿，直到81年9月20号下午2点的牧师任职仪式当中，带着管家教育员的牧师们来灭亡帐幕圣殿的。可是柳在烈却在77年就把帐幕圣殿的地皮给卖给了首尔市。那么按照新天地启示录实状，灭亡者应该得是首尔市才对，不是吗？再看一下12章的妇人，妇人既是柳在烈。柳在烈在80年的10月踏上了去美国的行程。新天地称柳在烈是受到吴平浩的劝说，去美国威斯敏斯特神学院重新学习圣经。大家要睁大眼睛看清楚12章6节的话语，是神给妇人预备的地方，在那个地方养育了1260天的。还有14节当中的带鹰的翅膀是柳在烈在81年的9月20号回来的实状。下面看到的图片就是新天地主张柳在烈去美国神学院学习的证据。乍一看确实像在教会前面拍摄的照片。可事实上照片中的地点根本不是神学院，而是位于纽约的圣巴德利爵主教座堂，而柳在烈也阿根没有在 Westminster 神学院就读过。以下是 Westminster 神学院的公文，公文中表示根本就没有柳在烈的入学记录。众所周知，李万熙是通过耶稣给他看的启示录全章实状，而又二章六节当中也明确的记录着是神给预备的地方，这难道是神和耶稣都出现了失误，还是李万熙亲眼所见所听的是错误的？对此听一下李万熙是怎么说的。궁금했던건데그유재현씨가요그미국으로가서미국웨스트민스터대학에서가졌어요근데유재현씨는고2중퇴잖아요고등학교2학년가다가초등학생인가뭐그걸하다가이렇게중퇴하지않았습니까그랬는데웨스트민스터대학에가서박사학위를받았다고제가들었거든요근데제생각으로는아니사실그냥우리서울안에있는대학나와서박사학위를인문대학도박사학위가들리면6년이걸리거든6년이걸리고그다음에고맙게하면좀 더걸리는데그생각어떻게박사를받았을까막그래유재현에대해서나는박사학위도안받어알겠어그냥미국따라가보니까안했다니까네맞지네그러나지훈학하니까내가그런줄알았지아유재현그래나혼자로들은다니사람아자기가박사를받그래
주어가 거기서 하니까 나는 그린 줄 알았지. 이거 따라가보자 하고 항상 이렇게 보고 안 해. 따라가야. 이게 알겠다. 넌 바른 말 하면. 在听完李万熙的这段录音之后，看着他如此自信的回答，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他，是要说他厚颜无耻，还是要说他单纯无知？所谓的通过耶稣亲眼目睹、亲耳聆听的启示录实状，竟然是通过传闻。不过李万熙的无耻也是在于此，柳在烈没有就读于美国神学院的真相，早在2008年就被曝光。不过再过了16年的今日，新天地依然在欺骗信徒们。当你把这一部分向干部们提出质疑时，他们的回答是：虽然没有去神学院，但去美国是事实。可见这些讲师干部们的无知和无耻程度到了极致。当你面对一个用谎言欺骗你之后被揭发时，对方表现出一副那又怎样的态度时，你会觉得他们是一群善良且神心满满的一群人，还是一群毫无道德底线、愚蠢至极的人？把大鹰的翅膀比喻成飞机的这么小学生一样的圣经解读方式，你们竟然可以说新天地话语是没问题？李万熙主张自己是得胜者，自己通过跟龙的灵的战争获胜，时壮是在帐幕圣殿前通过圣经教你较量。不过真相是，直到今日吴平浩连见都没有见过李万熙。听一下吴平浩是怎么说的。그러니까신천지의그가장큰그잘못된것은이만이라는사람이나하고병호하고싸워가지고그러니까요자기가성경적으로이겼기때문에구원자고승리자고이긴자라고하지만나는그사람을만나본적도없어요예그러니까이제그분하고성경적인뭐앉아서토론한적도없고얼굴도몰라요예그제가지금이제그래서궁금한거는이마니씨라는사람이그장막성전에그러니까목사임직식때와서너희들이배도자다멸망자다외친이런것들이이긴거라는거예요자기들이전혀없었어요그리고또이마니씨그책을보니까요71년도에장막성전에실망을해서낙향을했다그러거든요그사람은그과거에저는제가오기이제제가그오기이전인데그전에잠깐한몇개월이렇게그교회출석했다가다시안온사람이에요예그러면그교인도아니고그러니까거기에들랑달랑하면서이렇게무슨무슨탐정꾼처럼이렇게와서이렇게있다가뭐이렇게그사람이저이름리댕이이벽돌네예예맞습니다그런노동자였는데잠깐그왔다가그냥사라진사람이라고저는그렇게알고있습니다 그러면그제가좀더알아야될내용들이있나요목사님지금현재그이만이라는그사람은완전 그뭐라그럴까거짓말쟁이고마치자기가하나님의무슨진리의성령이다뭐사명제다이렇게이야기를하는데아주잘못된거고요또제가그장막에서그개혁을시킬때도마치뭐유지애를진리의성령인것처럼말세의사명자도이런것에전부다잘못된것도제가다개혁을시켜가지고그정상적인교회로다가도록제가만들어줬거든요근데그것을마치이만희가지가유지애인것처럼이게마치쉽게만마치그유지그당시에따라던그많은무리들의그런그뭐정말할까우상적인그런그어떤인물을이만희가지금대행하고있는거하고똑같은거예요아예근데이만희씨는그때당시이제자기책에기록해놓은걸보니까일곱사자들직접이게천사들을그때당시그일곱사자들역명을써서왜천사라고부르기도했지않습니까예예예그러면서그런천사들과다대면을해서만나서다물어보고그런적이있었다고그러는데요전혀그런건다거짓말이에요그러면71년도에그러면71년도한60뭐한 8, 9년경에잠시그러면장막성전에있었다가그이후에낙향을해서전혀그럼장막성전에그이후에들어간역사가없네요그러면없어제가75년도에제가장막에그개혁을시작을했는데75년도인데그때부터지금까지도전혀본적이없어요아그렇구나그런부분들은다거짓말이네그죠그래서내가그만약에제가그그런누가하도그런이야기해서내가그이만희측에그래서이야기했어요이만희하고나하고직접만나게해라예그러시고내가만약이만희가어디에뭐장소에나온다면내가가서당당이야기해줄테니까나오라하고제가이야기를했지만지금까지도그런그주장이된적이없어요왜냐면다거짓말이다루라니까这圣者李文熙压根就没有见过灭亡者吴平浩，
灭亡者吴平浩断言要与得胜者李万熙当面对质，而其族白马胜了又胜的得胜者，却犹如缩头乌龟一般不敢与灭亡者见面的救赎者。请问你的感悟是什么？李万熙称自己是77年备选，在79年开始写信，而真正的实状是78年进入到了白万峰的再创造教会，当了12弟子当中的一名，又等了一个末日到80年3月之后，与两位证人当中的洪忠孝一起创办的新天地。关于写信的实状，我在频道中讲过无数次了。之后的1980年10月27日，因损害柳在烈的名誉，两位证人同时入狱到81年的2月2日出狱，被判缓刑2年6个月。李万熙将入狱的百天加上缓刑的2年6个月称为启示录11章9节的实状，就是说11章中的两位证人死了的三天半在现世中成为了3年半，因为在这期间内不能做神的工作，所以称之为灵的死亡。那么学过算术的朋友会不理解，入狱的时间差不多是百日，缓刑的期限是2年6个月，加起来也就是2年9个月之久，为何省了3年半的时间呢？对此，在《新天地书籍启示录实状》一书165页中是这么解释的：先说结论的话，不让这两名证人的尸体被埋葬，并不意味着要杀死他们，或者将他们关在牢房里3年半，也就是相当于3天半。由于这两名证人是在他们开始还完成作证的同年10月被捕的，所以他们实际上是在第二年的2月，即整整一年后才被释放的。但出狱后，他被判处2年半缓刑。因此纪律处分期限为3年半，而且被杀这个词并不意味着肉体死亡，因为被判缓刑不能作证，所以状态如同死亡一样的立场。我想问李万熙，你能不能不这么证明自己是个小学毕业生？你就算四舍五入也不能这么算时间吧？那咱就算硬是把时间算成了3年半好了。那问题又出现了，既然80年10月27日到3年半以后的84年3月都不能作证，那两位证人到底是如何抽出空与灭亡者战争得胜的？又如何在81年9月20日的牧师任职仪式上出现与灭亡者们打口水战的？这也间接的证明了吴平浩的见证是事实。李万熙压根就没有再去过葬墓圣殿，更没有跟灭亡者们发生过任何交集。李万熙，你就算去他们面前骂他们两句，你这实状我也认了。李万熙通过利用圣经中的话语东墙补西墙的方式完成了所谓的启示录的实状，不过细看却漏洞百出。新天地通过叫你把你的思想改造，最终的目的就是把你自己的想法给抹去，你的身体、你的灵魂、你的人格都将被新天地所控制，你将会慢慢失去自我。这难道是神创造人类的理由吗？神是要创造一群机器人吗？通过反证新天地，让我不由得想起了德国纳粹宣传部长保罗·约瑟夫·戈培尔的名言。我不知道还要反证到什么时候才可以让新天地信徒们清醒。有些人迟迟下不了决心向我索要更多的反证。如果今天这条视频还不能让你醒悟，我也不知道该如何让你觉醒。如果你实在想了解圣经，你还不如问一下人工智能，相信会比任何一段教会给出相对真实的答案。